好，接下来看的是暑假期间，好，这个治安问题非常的重要。新北市的警方配合警政署执行全国同步的扫黑行动，从13号到21号，8天，好，要减速竹联帮、天道盟帮派分子，总共有37个人。那到目前为止也查扣了各式的刀械、毒品，以及他们的不法所得有3000多万。另外也查获了诈欺集团20件，嫌犯有103个人。其中竹联帮、仁堂、红人会、阳性男子为首的这个犯罪集团，多次前往被害人的住处暴力讨债，涉案的5个人现在也被缉捕到案了。而5月底在新庄的枪击案，专案小组扩大追查，发现红人会的日籍干部，他的名字叫做范蛙大辅，因为诈骗、不法所得分配的问题，教唆凌虐，还有这个拘禁以及枪击了被害人，那所以这个日本人现在也被也这个加跟其他的涉案人一共7个人也都已经被逮捕了。新北市警察局表示，将会持续的查缉这个诈欺、毒品、枪支，然后针对帮派的据点实施威力的凌检，哈，瓦解这些危害治安的帮派组织。好，来看这个意外消息，这是在今天上午传出的，在新北市贡寮区一个坠谷的意外。一位66岁的林姓妇人跟她的朋友相约到桃源谷来登山，她是开车载朋友到了登山口下车，那她独自倒车，结果不小心这个车子就滑落了20公尺深的山谷，整辆车是像乌龟翻一样的坠落了3层楼高的边坡。警消获报出动了9车20人前往救援，深入到山谷里面协助这个林姓的这个妇人脱困，但是他被救出的时候是呕卡的，而且全身都是伤，那紧急送医抢救还是宣告不治。他的朋友因为提早下车逃过死劫，不过目击了这整个过程也已经是崩溃痛哭。另外就是有民众开车在西滨竹南路段，发现前方有一辆货车，而且这个货车载的是钢板，那个钢板疑似没有绑好，真的是就钢板从天而降，差点砸到后方的车辆。民众痛批说，这是我真的是开个车上路都要死在快速道路上吗？这是钢板鞋底子吗？而另外是苗栗头份的永贞路上，则是十字路口很奇怪，一边闪黄灯一边闪红灯，那到底是谁要过呢？所以就造成2辆机车对撞，相当惊险。开车在快速道路上，前方一辆白色货车看似没什么异常，没想到下一秒货车载运的钢板瞬间起飞，往后猛砸，险些打到后车。从另一个角度看，一片钢板从内侧车道快速滚到外侧，险些波及到其他车辆。事发地点位于西滨竹南路段，南下约95K 左右。有网友将画面泼网，痛批差点死在快速道路，根本是钢板血滴子，并且提醒货物请确实捆绑。处新台币12000元之罚锾。驾驶人应记违规点数2点及接受道路交通安全讲习。换个地点，来到苗栗头份的永贞路上，原先停灯闪红灯的女骑士看到没车了，直接往前骑。左侧的机车骑士都还没撞到人，疑似为了闪避，自行先翻车往前滑行，直接把女骑士撞翻。男子吓得连忙起身查看女骑士伤势状况，经过骑士也下车前来帮忙。然而事发路口一边是闪黄灯，另一边闪红灯，究竟肇责如何分摊？双方均受轻伤，无生命危险，双方9车子均为零。驾驶行经闪红、闪黄灯路口，应减速停车，确保横向无来车才可通行。警方指出，闪黄灯路口车辆需减速，至于闪红灯则得停车再开。所幸两人伤势都不严重，虚惊一场。记者张振贤、黄祥富、王百英苗栗采访报道。好，来，再来我们要来看的是，这个垃圾的问题真的非常非常的麻烦，因为整个南投县是没有垃圾焚化炉的，所以他们的垃圾都必须要送到别的县市去处理。那如果其他县市自己垃圾已经很多的时候，就没有办法帮他们处理了。像是埔里在前年就曾经累积了数千吨的垃圾，后来慢慢在去年11月才清运完毕。那今年因为有10天的春假，假非常的长，有非常多的外来旅客，
所以垃圾又暴增了89000吨。现在垃圾山就在埔里热闹的街区，引发当地民众相当大的反弹。那清洁队只能表示，新建焚化炉的困难度真的很高，所以只能找寻更大远离人居的一些空间来堆置这些垃圾，然后再由委外的清运厂商慢慢把它清运到其他的县市，把它焚化掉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